好，各位同学，那我们就接下来从第四段接着往下讲。However, Harry's happiness did not last long. 好，然而呢，Harry 的这种开心的氛围呢，并没有持续太久。Did not last long，这里的 long 是副词，而且是个时间副词，它指的是 did not last for a long time。好，同学，你可以写起来，did not last for a long time。觉得他的开心并没有持续太久。He arranged a date for the following Saturday with his online club friend Kathy. OK，他安排了一个约会，date，date，date。OK，这个当名词指的是那一种情侣之间的约会啦。OK，或者是暧昧时期哦，男男女女之间认识的那一种约会，date。OK，那 date 其实也可以指的是约会的对象。OK，she is my date。OK，她是我的约会对象。So he arranged a date for the following Saturday with his online club friend Kathy。他安排了一个隔一个礼拜六，他安排了一趟约会。OK，跟他的这个网络的社团的朋友，哦，叫 Kathy 呢。有一个约会，So Harry was so excited that he spent hours surfing the net to look for an anime restaurant. OK，那 Harry 呢，非常的兴奋，来 so 点点点，大家同学你可以帮我画起来，如此以至于，所以 Harry 是如此的兴奋，以至于 he spent hours surfing the net，他花了好几个小时来 surf the net，这个叫上网的意思。OK，搜寻网络，look for an anime 来，anime 同学，这叫日本动漫的意思。OK，寻找一个以日本动漫为主题的主题餐厅。OK，anime restaurant。However, when Harry saw Kathy, he was disappointed because he did not think she was as attractive as her selfies. OK，那接下来呢？这个部分他就开始觉得，为什么网络认识的朋友有一些不好的地方？首先，第一个他认为，这个 Kathy 呢有点照片骗人的骗，OK，因为照片把他拍得太好看了，但实际上本人并没有那么吸引人呐、啊。哦，所以他这边说了，When Harry saw Kathy, he was disappointed because he did not think she was as attractive as her selfies. 来，selfies 叫自拍，OK，因为呢，这个 Harry 认为呢，Kathy 没有像他自拍一样那么吸引人，那么有吸引力，attracted as her selfies。好，那老师刚刚有讲过啊，其实英文里面呢，我们要如何表达这个人很上相，或者是照片把他拍得很好？OK，那这边呢，老师你可以补充在角落的地方。上相，你可以如果一个人很上相，基本上我们就说他这个人有照片的基因，photogenic，photogenic。OK，可以吗？你就可以背起来。或者你也可以说，照片把你拍得很好，这怎么讲？比方说啊，照片他照片比本人好看，你就可以说 the photo。Flatter you 啊、哦，但是这样讲是有点 rude 啦。通常我们会说，照片把我拍得比本人好看。然后我们换一下好了，The photo flatters me。OK，照片把我拍得很好，因为很好像直接去跟朋友讲说，照片把你拍得很好看，好像意思是说别人本人很丑。所以我们换个方式，照片把我拍得很好看，The photo flatters me。So I feel flattered. OK，我觉得我被谄媚了，所以那个照片谄媚了我，意思就是代表着照片把我拍得很好。所以啦，你知道他可能用了很多滤镜啊等等之类，用了很多 filters 啊、哦，或者是一些修图的 Photoshop 的 photos。OK，所以啦，他觉得呢，这 Kathy 本人并没有如照片一般迷人。OK，as for the restaurant, the foods and service that had gotten great reviews fail him in a similar way。来，各位这里的 fail 用得很好，fail 其实同学都知道叫做失败的意思。那这边其实指的是
失望的意思 ，disappoint。Disappointed him in a similar way。各位 ，fail somebody，fail 加上人，其实这种用法呢，在英文里面是蛮常见的。例如，老师这边写了这个句子 ：Words fail me。各位，照字面翻，文字失败了我，这什么意思呢？这句话其实是一个情话绵绵的话，我都会教学生，你要写情书给你的女朋友或男朋友的时候呢，你就可以说哦，words fail me。OK，这个叫做you love someone but you don't know how to express how much you love that person。Words fail me。OK，你不知道如何用文字呢去表达你对一个人是多么的喜爱哦，无法用言语形容。其实英文很简单，就是这三个字，words fail me。OK。好，你可以学起来。所以啦，他说呢，第一，哦，女主角呢没有照片一样迷人。再来，餐厅食物和服务，哦，OK，that had gotten great reviews，在网络上有很高评价的这个食物和服务呢，OK，让他也非常的沮丧。They were really awful，实际上他们简直就是糟透了。So what's worse? It seemed that Kathy knew little about Japanese manga。OK，来，it seemed that 同学画起来，it seemed that 这个叫似乎。Kathy 呢，对于日本动漫呢，其实也不太清楚。各位，knew little about something，对什么什么几乎不太清楚，对什么什么不清楚的意思，对什么什么，不到一无所知啊。如果你真的要说一无所知，我们通常会说 know nothing。About something, OK，所以这个叫对什么什么不太了解。OK，so Kathy knew little about Japanese manga，她对于这个日本动漫呢，其实也不太了解。好，同学，那这个句型呢，其实它可以做一个句型的替换。那老师已经帮你写在下面，那我稍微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如何把 it seemed that 替换成我下面的句子。各位同学，我们来看一下 it seemed that 那个 it，你可以写起来，这个是虚主词。真正的主词是在后面整个 that 引导出来的名词子句。OK，就是 Kathy 呢，对日本动漫呢，其实是一无所知的这件事情。OK，是似乎被看出来了。OK，那怎么改？各位同学，第一个步骤，请你把名词子句的 Kathy 移来句首，可以吗？所以第一个步骤，把 Kathy 移来句首。第二个步骤，seem 之间拿下来，可以吗？第三个步骤，把后面名词子句剩余的动词改不定词，所以就是 to know little about Japanese manga，这样可以吗？我再讲一遍，如何把第一个句子替换成老师写的第一个步骤，把名词子句的主词移来句首；第二个步骤，把 seem 拿下来；第三个步骤。把剩余名词子句的动词部分改成不定词。那同学要特别注意，这里是 new，所以改不定词我就要还原成原形，seem to know little about something。OK，好。所以各位同学，这个里呢，我们就提到了这个 Harry 提出了三个点让他很失望。第一个，照片嘛，第二个呢，就是他找的那家餐厅。OK，anime restaurant 基本上呢，服务食物都不 OK。再来就是，其实 Kathy 呢对日本动漫根本一点都不了解，所以他这边用了转折词 What's worse 更糟的是，你也可以帮我替换 Worse yet，Worse yet，或者是 To make matters worse。OK。好，再来最后一句。Therefore, the conversation was awkward for Harry 来。来，awkward 写起来就是 embarrassing。所以啊，因此呢，这个跟这个 Kathy 呢聊天聊动漫的时候，这个对话的过程真的是令人尴尬的。Awkward 就是令人尴尬的。你可以替换 embarrassing。各位，embarrass 基本上是个情绪动词。那既然前面的主词是事情，我们用 ing，因为 ing 修饰事情，然后 ed 是修饰人。好，再来我们看下一段。Later, Kathy even asked Harry to lend her NT$1,000. OK，各位，lend NT$1,000 to her 也可以，所以 lend
NT 1000 to her。好，这个是授予动词的用法啦。再来往下看 ，Harry refused and thus Kathy posted a picture of their lunch on Instagram and made a remark about how stingy Harry was. OK， 所以 Harry 拒绝啦，因此呢 ，Kathy 呢就把他们午餐的照片 po 到 IG 上面 ，made a remark。Made a remark 其实就是 made a comment， OK， 做了评论，同学可以画起来 ，made a comment， 做了一个评论，什么评论呢 ？Harry 真的是很小气。各位，这里是 WH 类疑问词引导出来的这个名词子句哦，它直接当做 about 的受词 ，OK， 所以同学这边可以注意。来 ，stingy 是小气的，我基本上觉得这里好像。真的有人会这样吗？我很好奇，就是真的不见以前，然后就直接在 IG 上面讲出来。OK，So、okay. 来，我们接着往下看。The negative comments that follow left Harry speechless and furious。来，同学，这里前面这一大段，这一整个部分，整个是主词的地方。That follow 就是接下来的，所以接下来的负面评论呢，让 Harry 呢整个是傻眼，而且非常的愤怒。各位，这是句型 ，leave 加受词加上受词补语，请同学先帮我写起来哦。这个是一个重要的句型 ，leave 可以翻作任由的意思，或者是让。所以啦。接下来的这些负面的评论呢，就让 Harry 非常的傻眼啊，说不出话来，而且非常的愤怒。各位，那这边这个受词补语，我们选择的是用形容词，我们选择是用形容词。但其实leave 后面的受词补语可能会有四种可能，一种是主动加 VING 的动词，或者是 VPP 表被动，或者形容词，或者是介系词片语。例如，把书留在桌上吧。You just need to leave the book on the table. Leave the book on the table. 对不对？好，任狗让它在那边大吼大叫。OK, leave the dog barking on the corner. OK, 让那个狗呢在角落上面呢一直叫。所以我这边 bark 我就用 ing, 这样可以吗？所以你可以自己去判断一下这个受词补语和受词之间的关系。如果是动词主动，我用 ing。被动我用 VPP， 那也可以接形容词，像这边的例句，或者是介系词片语。好，那我们来看最后一句，各位同学，最后一句其实很重要。Nothing could be further from the truth。各位 ，further from 其实它是这个概念呢，这里用的是比较级，它其实是从 far from 来的。那我们先来了解一下 far from 这个用法。好，各位 ，far from 很特别哦。它这个片语呢，后面有时候会接形容词，有时候也会接名词。那同学应该会觉得，哦，老师 from 后面接名词是很 OK 的、啊，很合理。对，但是有时候接形容词的时候，同学就很奇怪，哎，介系词后面怎么可以接形容词？其实不是的，是因为它前面省略了一个 be 动词加 ing。OK， 那老师随意给你们一个例句好了哈、哦、，the news。Is far from true. 这个新闻一点也不是真的。其实这个片语就是 not at all， 所以 the news is not true at all 的意思。它其实就是 the news is not true at all， 这样可以吗？好，所以各位同学，这里的 true 为什么可以接在 from 后面？是因为它这边省略了一个 be 动词 being。OK， 好，那同学，这个我们课本的最后一句他就说了，没有任何东西一点也不是真的。OK， 各位，这个有点，你知道，他用了类似一种 double negation， 意思就是说没有东西是真的，他讲的没有一件事情是真的 ，nothing could be far from true， 一点没有任何东西是真的。那这边用的比较级，其实它是强调的作用，这样可以吗？好，那同学要把这个记清楚，老师写的这个地方。好，我把换个颜色，让你们可以比较清楚。OK，
好，那如果没有问题，我们这个第四段和第五段呢，我们就先讲到这边。